点，其实基准点应该调到这边来会比较好。那我就调一下基准点。哦，基准点，那这里其实就没有参考的位置了，那你就随便点一下，因为它会锁到端点，除非你把它锁点先关掉，那点到这里，哦，点到这里，来做一些调整，哦，做一些调整。那现在是要复制嘛，复制，所以 C 复制，然后90度，哦，大概是这样的情况，这个可以拉长一点。所以这里的圆心就有了，这里的圆心就有，圆心一个是11.4，一个32。哦，那我们就先画这个，这个是直径414除以20。好，为什么414除以20？因为我用半径嘛，直径除以2。那小数点它不认识，小数点它不认识，所以乘10倍，各乘10倍。好，然后再一次，然后打一个小老鼠，然后出现同圆心，那这时候打32。好，完成这两个圆。这两个圆的情况，然后再来这里有个15，这里有个15嘛，哈，所以偏移复制15，好，把它过来，好，然后接下来这边必须得先画出来，这边当然也可以画，这边的 b 不知道，但知道这里10，所以这个大圆，这个大圆是19，这个小圆就是9的半径，那这个距离你不知道。这个距离不知道，但是你可以先把这个线偏移复制上去19，偏移复制上去10。哦，那这段距离要先抓到是78，所以有几个距离78、10、19，有这几个距离，所以先把78先下来，78先下来，所以偏移复制78。好，另外偏移复制19。上去一个19，那再偏移复制一个10的，哦，大概这几个方向我先确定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解决这边的问题，等一下我要画一条线，从这个点到这边，好，那这个点不是4分点，你从这里看就知道这不是4分点，这不是4分点，这里不是4分点。这在4分点上面一点点，那这个就是没办法画的地方，好，那这个先讲，那你问我为什么？那就是尝试出来的，真的是尝试出来的，因为这里是一个切点，我假想这个切点，然后过圆心，然后这样子，会在这里会有一个圆心，这一段弧，在这边会有一个圆心，对这一点来讲，它其实也可以从这个圆心画到这里，这里也是半径100，这里也是100，因为他讲的半径100在这里，半径100，这个弧整个是一个100情况，这一点没有问题，我可以直接做，就是拉这里，半径100。好，那这里呢怎么做呢？你必须要用偏移复制，因为从这里过圆心到这边总长度是100，你这个大圆的长度半径是32，两个32，所以64还差多少？136，所以你偏移复制大圆最大的这个圆偏移复制36怎么来的？100减64怎么来的？两个半径32。哦，所以偏移复制36，大圆偏移复制36。好，就找到这个圆心了，所以你就可以用这个圆心到哪个点？到这个点嘛，哦，到这个点。好，那这个先删掉，然后修剪。完成这边这个情况，哦，然后你再把它偏移复制进来10啦，所以这里就整个要用修剪的情况去做处理啊，然后
这边现在暂时不知道，但是已经画到这里了，哦，已经画到这里。那这边有一个65.5，所以从这里65.5，你就可以找得到这个圆心，因为这个圆心跟水平线这里是19，这里是19，大圆这边垂直的是19，所以19是这一段，这一段是10的，这一段是10，这一段是19，所以19跟这一个65.5的交点就是这里的圆心，那慢慢就可以把这个画出来。好，我先讲到这里，一方面大家休息，好，来。